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曾英。今天和大家分享杏仁豆腐的做法。清爽的口感，淡淡的杏仁香气，适合作为饭后或者是午后的甜点。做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把寒天粉、杏仁粉等材料融合在一起，凝固一下就可以做成。先来看一看材料的部分。这是南杏仁做成的杏仁粉，这次我会做9个杯子的分量，所以今天会用到15 gram。糖这里有70 gram。寒天粉这次用到8 gram。牛奶600 ml。水400 ml。先将400 ml 的水倒入锅子里，倒入8 gram 的寒天粉。开火加热，看到水的表面冒泡泡，快要沸腾时，就拿一个打蛋器搅拌，将水煮到沸腾，然后关小火搅拌1分钟。寒天粉不容易融化，所以必须搅拌。然后加入糖，用最小的火搅拌30秒到1分钟，让糖溶解。接着加入牛奶、杏仁粉，将杏仁粉搅拌到看不到颗粒后，就可以关火。晾凉一会儿后，就可以倒入容器里了。因为寒天粉在室温就是40度到50度之间就会凝固了。倒入容器之前，可以用一个比较细的滤网过筛，可以防止表面有多的泡泡。难免会有一些大泡泡或者是小泡泡，就用汤匙捞出。室温晾凉后，就可以放入冰箱冷藏，大约2个小时后就可以吃了。这次我放了罐头的水果，这是芒果，罐头里的糖水也淋在上面了。你可以跟着你的喜好搭配新鲜水果或者是枸杞子糖浆，也是很好吃的。用寒天粉做的杏仁豆腐，口感很脆爽，杏仁香气是淡淡的，一点也不刺鼻。喜欢的话就试一试吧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还请帮我点赞、分享并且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